相信这部生动反映中国当代社会生活、深刻刻画人性的文学作品，能够引起马来西亚读者的共鸣。今后，北京出版集团将借助马来西亚的区域优势，进一步延展东南亚的合作领域，积极参与亚洲经典著作互译计划，为北京打造成为国际文明交流互鉴的新高地贡献力量。它是最优秀的一个文学作品，而且呢，也是在中国非常的广泛被阅读。所以我们选择了这个《平凡的世界》呢，我们是认为它是最能够代表中国在改革开放70年代到80年代人们的这个喜悦和面对各种挑战的这个精神的内容的小说。